七天更蓝，月色为谁好看？为何我后知后觉的等待，读不懂那喜欢？我要会心一笑的周旋，剧情扭转，让情绪可以交换。爱情能被点燃，像调色盘中凌乱，各种好事将近了，嚯，这大钻戒，哎呦，行队可以啊。这队怎么看着有点吃醋啊？嗯，有多大能力办多大事儿。别跟我比，我这个呢，主要是父母足够努力。小钱，小钱，小钱儿，行队，你这个为人民服务的警察，思想觉悟有待提高啊。是，嗯。那这真得看看朱元静，人家现在还执行任务呢，我偶像。米医生，我觉得你得给我们刑队上上思想教育课。教育什么呀？教育你是不是欠摔啊？正好啊，今儿结婚，我们给你表演个才艺。咱俩来这儿比划一下。别别别，来个表演。大喜日子，跟我可受不了。今天呢，谢谢大家都能够抽空过来，因为不是正式的婚礼，所以我们就想说稍微简单一点，就请大家过来聚一聚。然后我把话说在前面啊，今天一概不收红包，你们也没准备对吧？行，大家就吃好喝好，开开心心的。好，这个准新郎官是不是得说两句啊？对呀，来了，说两句。说两句。哎呀，哎呀，好，说的真好啊。这个第一次结婚有点紧张啊。我是怎么着，树队？你这还想结第二次婚啊？不是不是不是不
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想说啊，我很谢谢小夏，嗯，因为她的坚持，导致我。你想好再说啊，反正现在婚礼还没有办，我随时都可以反悔呢。不是坚持，是坚定。因为他的坚定，给了我足够的勇气。但是小夏，如果有重新再来一次的机会，我一定不会这么犹豫、逃避，让你受伤。我会在第一时间告诉你，我爱你。遇见你，是我这辈子最幸运的事情。也因为遇见你，我想成为更好的自己。谢谢你，小夏。他俩真挺合适的，小夏的欢作飞扬，文博都能接得住，也能包容他，他们一定会幸福的。来，最后我还想说一句啊，我特别想把我的幸福和我最好的朋友米卡一起分享，我希望你是下一个得到幸福的人。邢克莱，哎，好好对我们家米卡，知道吗？是。来，大家来一起喝一个，喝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既然要喝，不如你们俩喝个交杯酒，好不好？交杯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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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交杯。今天是你们俩的主场，那我不介意的，你介意吗？我不介意，我听你的。嗯。不介意，来吧。这酒这么好喝呀，都没人敬了还自己喝。当然好喝，以前我妈跟我说啊，这个酒寓意特别好。嗯。比心比心，心心相印，永结同心。现在终于实现了。永结同心。嗯，那人家刚才还祝你年年有今日，岁岁有今朝呢。那也只能是你，换别人不行。为什么不行？因为我的心只会跟你的心连在一起。小夏。我真的特别想感谢你，谢谢你能在这个陌生的城市给我一个家。那我都给你一个家了，你还这么喜欢管我叫小夏呀？老婆。老公。老婆。老公。